巧虎生活日记，我会做好负责的事。哇，这就是向日葵哦。哇，是向日葵，我喜欢向日葵。大家一起轮流照顾向日葵，只要我们好好照顾它，向日葵就会开花喽。好。这几天先由美美负责浇水。好。这几天轮到巧虎要帮向日葵浇水喽。嗯。哇，向日葵一天一天长大了耶。真希望向日葵赶快开花。太好了，轮到我帮向日葵浇水喽。啦啦啦，嘿嘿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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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向日葵来喝水喽。陶乐比，我们一起去溜滑梯。好啊，好啊。这一天，陶乐比忘记浇水了。陶乐比，我们一起去玩球。玩球，好，我来了。嘿嘿。陶乐比已经忘记要浇水的事情了。陶乐比，换你丢过来。好，哈哈。哇，向日葵怎么都垂下来了？是不是陶乐比忘了浇水了？哈哈，陶乐比，你今天有帮向日葵浇水吗？啊，我忘了。向日葵，对不起。怎么啦？老师，这两天我忘了浇水，向日葵会不会死掉？向日葵喝了水就会好起来的哦，要记得接下来几天都要浇水哦。好。向日葵看起来都长得很好。向日葵开花了，哇，好漂亮哦。这都是大家的功劳啊，因为大家都很认真地照顾向日葵。哎，有蝴蝶耶。